一送中二，我前对象给我发红包零二十五，还让我反过来看三十九八一瓶的香水，还不如买一瓶席克斯。歌德呢，四送了之后加一句，这是我前任最喜欢的五，不需要送礼物就玩了一把王者农药，他就跟我分手了。六 A 照的我，他送了个私照的内衣，七不送礼物会分手的多。八曾经一个好朋友想追一个男生，鼓起勇气在他生日那天送了一本书，后来我问你俩成了吗，他说幕后文了。我问你送的啥书，他说你的孤独虽败犹荣。九送我体重秤，是我哥给他当时的女友送了一对两块钱一对的塑料耳钉，然后现在是我哥是人家的前男友了。十一高中时候，同班同学送他女朋友五年高考三年模拟加作文提高一本通，然后他就单身了。十二送一顶绿帽子，图文来源于网络，如有侵权请联系删除。